叙利亚政府军空袭大马士革市郊地区，至少26人死亡。阿富汗总统卡尔扎伊说，驻阿富汗美军在2014年后的豁免起诉权问题在年底将会作出决定。在法国，几十万的示威者在巴黎抗议政府计划使同性婚姻合法化。在印度，数以百万计的印度教徒在恒河进行年度沐浴，清洗罪恶。讲述营救在伊朗人质的电影《救心任务》在荷里活的金球奖颁奖仪式上出人意料咁击败电影《林肯》，获得金球奖最佳剧情片奖。